这个沂蒙秦雕塑园是峡谷的设计，两边山崖象征蒙山，中间河谷象征沂水，有三个部分组成，分别是党群血肉联系、军民鱼水情深、兵团团结胜利，一共35组，240个人物。入口处是一个农村的小推车，大家应该都见过。陈毅曾经说过，沂蒙人民用小米供养了革命，用小车把革命推过了长江。这个里面超级长，用雕塑艺术展现了所有沂蒙精神中的红色故事，咱们一起欣赏一下。第一个故事，沂蒙星火。早在共产党创建之初，一批先进的知识分子就开始在沂蒙这片热土上传播马克思主义，领导发动群众开展革命斗争，农民运动蓬勃兴起，这个是播撒革命火种。咱们垛庄镇的刘小普、刘一梦是沂蒙地区最早的共产党员，他们经常回家乡宣传革命，播撒革命火种。这个是农徐谷暴动。1933年9月5日，蒙阴县党组织发动农民在农徐谷举行暴动，武装反抗了国民党的统治，为革命高潮奠定了基础。这一组叫做减租减息闹翻身，共产党在沂蒙根据地开展了减租减息运动，减轻群众负担，人民群众获得了经济利益，极大的激发了广大群众的生产和抗战热情。墙上还写有大字报，耕者有其田。这一组叫做十字班，十字班是共产党在沂蒙根据地开展的扫盲活动。由于形势所迫，男青年都参军了，所以十字班的学员以女性为主。整个沂蒙根据地在高潮时期拥有20000多个十字班，至今咱们沂蒙地区仍然称呼未婚的女青年叫十字班。这一组叫做亲如一家。1939年，八路军第一纵队司令员徐向前率部进驻沂南县孙祖乡东高庄，他看见房东的老父亲咳喘不停，便把自己的军大衣送给了老人，老人十分感动。这一组叫做人民子弟兵。解放军在沂蒙山区期间经常帮助村民义务劳动，挑水、扫地、种庄稼，样样精通，军民团结如一人，试看天下谁能敌。这一组就厉害了，叫做永远的新娘。1945年，摩阴县李家宝德村的姑娘李凤南和邻村的青年王玉德订了婚。不久后，王玉德参加解放军上了前线。为了照顾王玉德的老母亲，李凤南走进了没有新郎的家。12年后，没有盼到丈夫的归来，等到的是一张烈士证书。李凤南始终不离不弃，继续挑起全家的重担。她终身没有再嫁，被人们称为永远的新娘。这一组叫做摊煎饼。战争年代，沂蒙山区的石碾、石磨、铁鏊子成为之前的重要工具。在每次战役前，沂蒙的妇女们都要挑灯夜战，碾米磨面，将成千上万的煎饼运往前线。这一组叫做最后一个儿子送战场。在解放战争期间，山东人民发动了4次规模浩大的参军运动，58.9万名山东子弟参军，使得华东野战军的人越打越多，越战越强。母送子，妻送郎，兄弟争相上战场。这一组叫做后方支前忙，沂蒙人民全力支前，全程支前，破家支前，无私奉献。男女老少纷纷为子弟兵烙煎饼、送军粮、做军鞋、洗军装、救伤员，绘成了一幅宏伟壮观的人民战争画卷。大军连营800里，春春灯火夜夜明。这组叫做女子火线桥。孟良崮战役开始前一天，沂南县马木池村副旧会长李桂芳接到通知，尽快在汶河架起一座桥，保证部队开赴前线。因为青壮年男子都已经外出之前了，这个任务只能交给女性。李桂芳带领32名姐妹跳进冰冷的河中，用双肩扛起自家的门板，架起了火线桥，使得部队能够顺利的通过。这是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故事，红嫂乳汁救伤员。在1941年，大批日伪军包围了驻扎在沂南县木马石村的八路军山东纵队司令部，沂蒙红嫂明德英救下了一名小战士，伤员因失血过多缺水休克，在周围没有水源的情况下，正在哺乳期的明德英用乳汁救护了伤员，倾其所有收养了伤员半个月，直到康复归队。这一组是沂蒙六姐妹，摩阴县烟庄村的六姐妹，在孟良崮战役期间，由于村里的青壮年都上了前线，他们主动挑起了全村的支前重担，组织姐妹们在短短的2天内做了军鞋300双、洗军衣800件，又将5000斤的粮食加工成了煎饼送往前线，被誉为支前模范沂蒙六姐妹。她们就是张玉梅、杨桂英、伊廷珍、伊淑英、季珍南、龚芳年。这个里面真的太有意义了，咱们已经沿着微缩版的蒙山沂水逛了一半了。这一组雕像叫做车轮滚滚，天上飞机扫射，地上大炮轰鸣，战场上枪林弹雨，硝烟弥漫，沂蒙人民没有退缩，而是组成了支前大军，浩浩荡荡如滚滚洪流，随军转战南北。沂蒙人民勒紧腰带，节衣缩食，推着独轮小车将战争急需物资送上前线。沂蒙人民用小推车一车又一车，一程又一程，不断地将革命推向了胜利。
这一组叫做转战沂蒙耍龙灯。华东野战军在沂蒙山区采取了耍龙灯式的军事行动，时东时西，时分时合，迷惑敌人，调动敌人，使其判断错误，孤军冒进，为华东野战军在孟良崮围歼74师创造了大好战绩。山顶上还有一个，差点错过了。这组叫做敌人在那里。在孟良崮战役中，炮兵连长石福俊接到上级摧毁刘家团敌指挥所的命令，因为不知道具体方位，石福俊心急如焚。最后由一位老大娘为他指明了目标位置，敌人在那里。这组叫做爆炸大王。在孟良崮战役期间，沂蒙地方武装和民兵积极配合主力部队作战，其中鲁中区就训练了1000多名爆破手，组成了60多个破袭队，张锡山、楚乐之、爆皮才的爆破队埋设地雷，炸死24名敌人。张锡山被授予爆炸大王称号，他的飞行爆破队被誉为英雄爆破队。山顶上这一组是黄崖山六勇士。1947年，华野八纵队某年在黄崖山阻击敌人，战斗惨烈，最后只剩下6名战士，他们打光子弹后纵身跳下悬崖，5人壮烈牺牲。韩神山被老乡发现后救活。这一组叫做天马山阻击战。天马山阻击阵地告急，参加主攻的一支部队恰巧路过，路过的部队随即参加阻击，使得敌军无法向孟良崮靠近。这一组叫做独臂英雄。在孟良崮战役中，民兵英雄王队一带头冲锋陷阵，被炮弹炸断了右臂。新中国成立后，他身残志坚，长期在山区林业部门工作，退休后又继续在孟良崮植树造林，绿化黄山。这一组叫做刀虫扑去真山顶。1947年5月16号凌晨，华野各纵队向敌人74师发起总攻。孟良崮上炮火连天，浓烟滚滚，华野的战士们奋不顾身，前仆后继，越战越勇，最终将胜利的旗帜插上了孟良崮的山顶。这一组叫做飞兵抢占垛庄。孟良崮战役打响后，隐藏在鲁南山区的华野六纵日夜兼程，2个昼夜急行军200公里，抢占垛庄，断敌退路，对敌军进行了封闭合围。这一组叫做洗剑贼师精锐进。经过3个昼夜的激战，孟良崮战役全歼了国民党王牌师，整编74师，击毙了中将师长张灵甫。沂蒙群的雕塑园全部参观完毕，在出口的地方还有一片碑囊，咱们一起看一下。首先是毛泽东所写，兵民是胜利之本。陈毅所写，我就是躺在棺材里也忘不了沂蒙山人，他们用小米供养了革命，用小车把革命推过了长江。这是粟裕所写，英雄孟良崮。然后里面还有很多很多都是对孟良崮战役的赞美，咱们简单的看一下。这下真的是最后一个了，这是一块民国32年所立的石碑，上面写着民兵英雄，石碑的主人叫做刘冰厚。刘冰厚也是咱们垛庄镇人，在抗日战争时期，刘冰厚成立了民兵组织游击小组，长期在垛庄一带反击日军的扫荡。1943年2月1日，刘冰厚带领的民兵游击小组被日军包围，队员全部牺牲。1944年，鲁中军区追认他为民兵英雄。沂南县武委会在界牌乡朝鲜桥村竖此碑以作纪念，后来被搬到这里了。当时的垛庄、界牌都是属于沂南县的，所以这块石碑是沂南立的。已经从孟良崮纪念馆出来了，看完了纪念馆，一定要去孟良崮山上的战争遗址看看。这地方荒山野岭，也不指望公交车了，咱们直接走上去，距离5公里。咱们已经从孟良崮战役纪念馆出来了，沿着这条路一直向北走，走上5公里就到了孟良崮山上了。我要去看看孟良崮曾经战斗过的地方。今天的太阳好大呀，希望走5公里不要把我晒死。看看正前方，那就是孟良崮了，看上去蛮远的，其实一点也不近。路的两边都是果园，咱们看看长了什么水果。哇，树上全是桃。龙云是中国蜜桃之乡，看见路的两边长满了桃树。哇，全是桃子，老红了。桃子还有好几种呢，跟刚刚那个不一样，有蟠桃、油桃、毛桃，咱也分不清楚，反正好吃就对了。走到这个三岔路口，我们已经走了2公里了，还有3公里，加油了。前面牌子上写着孟良崮战役遗址，胜利从孟良崮开始。我真的好傻呀，一直靠右行驶，右边晒死了。哎，我这会儿终于开窍了，到左边来了。现在到了孟良崮战役主题公园的大门，已经走了3公里了，孟良崮近在咫尺。现在走到了一个村庄，东孟良崮村。村庄很漂亮，整齐划一，应该是统一规划的。统一的楼房，白墙南瓦，上面还带个五角星。路边这是村委会，这是卫生室。走路的时候一定要小心这个刺，戳到头颅了。
好疼呐、啊，像灵魂摄取器一样。这个花看上去很漂亮，卸了之后变成这个刺，老疼了。漂亮的女人都带刺，这个玩意儿你千万不要摸它呀，它戳人，我手上戳了一个刺，哎呦，好疼啊！果然漂亮的女人都带刺。我已经开始爬山了，你看，爬了这么高了，越往上还越陡。现在走到了孟良崮旅游区入口，走到这里才是真正的开始爬山了。刚刚的大坡都是开胃菜。上来了，看一下导航啊，到遗址还有2公里，得走山路，盘旋的山路。哦，让我想起了5年发甲弯，我就是秋名山车神。我先是用惯性漂移过弯，然后再用排水渠过弯，过来了啊，还有那么多弯啊。你们看一下下面，哇，风景不错啊，知了在叫。到了半山腰了，刮起了妖风啊，凉快啊，还有1公里就到了。上面大石头上写着字呢，毛泽东写的“兵民是胜利之本”，被树挡住了。前方那个山顶上有个纪念碑，那里就是孟良崮山系的主峰之一大谷顶。大谷顶是孟良崮战役的主战场，也是咱们今天的目的地。下面谁在叫？什么声音？朋友们听见没有？二营长，把老子的意大利炮拿过来。终于到了，入口是个超大停车场，一共走了1个小时，能够接受。英雄的孟良崮主题公园，走吧，咱们进去参观一下。